10秒自救，心肌梗塞大力咳嗽能自救？这当然是不对的了哈。那我们那时候看到这个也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奇怪的一个论调？后来我们大概查一下，原来之前有医学报道，就是说某些良性的心律不整，比如说阵发性的心搏过速，利用咳嗽或者是闭气，也许可以暂时让它改善。好，那因为心肌梗塞它本身的2大并发症，一个就是所谓的休克，血压降低，一个就是所谓的心律不整，所以可能有人把它斗在一起。但实际上我们知道，心肌梗塞它是血管的堵塞，那么靠咳嗽绝对是没有办法的。好，而且这个是有紧急的生命危险，所以如果有心肌梗塞的情况，一定是要尽快的就医。那么如果你觉得自己的状况很不对劲的话，在自己还有意识的时候，应该要赶快的求救，啊，这才是最好的。就算今天是一个我们专业的心脏科医生，我们在我们面前看到一个患者倒下去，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也是要先求救，然后再来去救他，这样才能把握黄金的时间。在早期我们真的碰过还不算少数，就是我们知道家属突然间这个脸歪嘴斜，一边讲话讲不清楚，自己瘫痪无力，大家都知道这可能是中风了。那大家也都知道说中风要放血，啊，中医确有放血嘛，在理论上，你不是说完全没有道理，就是你的中风很多型，一个是脑出血的，一个是脑血管栓塞。血管栓塞就是因为血液粘稠度太高，它血管不通，所以你把它血液稀释，比如说你真的如果你给它放一些血，你会把它补一些这个生理食盐水，把它血液稀释之后，它的流通性会比较好。理论上是讲得通，可实际上你要这个达到效果是很困难的。对，更何况你在家里，你不知道你的中风是出血型的还是栓塞型的。你如果是出血型的，你给它扎，扎手指，我们叫10大酷刑，就扎手，扎很痛。我一般人讲，当然不是这样就救得来了，是说等医师还没送到医院之前，这个方法是。那我会告诉你说，如果你这病患还是有意识状态下，他又是出血型的，因为出血型第一个你要把血压要降得比较高，要多一些。你给他做一个很疼痛的刺激的话，他血管收缩，血压再高，他出血量会更大。所以我们以前也真的碰过这家属带来的时候，确实脑中风，还好是栓塞型的，可是来的时候发现他的10个手指都是血，插了很多的针孔。灌水有用吗？立刻灌，那噎死了。没那么快可以进去啊，还是要打点滴吧。基本上我们在门诊有听到很多的这种各式各样的自救的方法哈，很多病人甚至还来教我说，医生，我最近听到一招，比如说甩手功啊，可以治疗心脏病啊，哈，拿背去撞墙啊，也可以治疗心脏病等等。那基本上很多人都很热情的要跟我分享。三温暖，很多人在那边，害我血那么重，酸30下。那有没有用呢？人家是腰酸，腰这边酸痛，可能是稍微疏解一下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这些都没有学理上的根据了哈。那我们也是还是跟他分享正确的观念，而且我们医生都会先想到你这个有没有什么可能的副作用啊。所以我觉得，如果大家在网络上学到什么新招啊，或者是在这个社群团体上学到什么新招，先跟医生讨论一下是比较安全的。有一天就有一个50几岁的男生，他本来就有心血管疾病，然后他本来就有3高，那所以他那一次就是又是胸痛，然后那个胸痛就是他觉得就跟上次心肌梗塞是一样的，所以他就赶快含舌下含定。结果这个时候呢，他们家属就跟佩仪姐一样就慌了，然后就开始想，网络上有说要大力的咳嗽，还有要帮他拍那个手肘，就家属就用力拍，他们有叫119没错，但是他们用力拍，就后来病人来到急诊做心电图，真的是急性心肌梗塞，就我们要打血管的时候，他的手没有位置给我们打，两边都被家属拍的都很肿了，而且在那种情形之下，还有那种小小的点状出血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后来找，终于找到血管了，然后赶快帮他送去做导管。我们在做心肌梗塞处理的时候会打抗凝血剂，那抗凝血剂会让你很多地方都会出血，对不对？然后主要是因为要让血块溶解嘛，对不对？结果他的2个手背因为被打嘛，然后里面其实有在出血，就打了抗凝血剂，他2边血更多，对，更肿，而且肿到他的那个手指的循环都不好，所以后来比较稳定了之后，我们还没有办法自己吸收，还要找外科来把它化开，让那个里面的血块把它清出来。那就是因为这就是网络上乱听的，像还有一次有一个北北，他70几岁，然后来的主诉是说晕厥，但是我看到他的时候已经醒过来了，但他这里肿的一大片，很肿，我想说哇，他应该是昏倒之后头撞到，所以我就赶快给
给他做个电脑断层，哎，没事。然后呢，做心脏的检查也全部都没事，所以可能他的昏倒应该还是老人家最常见的，就是跟自律神经有关系。他站起来的时候太快了，血压突然降低，然后头晕跌倒这样。就这时候他家属就来了，然后就开始跟我解释，然后就说他说他们都没有看到他怎么昏倒的，他就看到他躺在地上，结果他就觉得啊。医生，你们的 CPR 都不对。我那时候做了一件事情啊，他就醒过来了，就是比 CPR 更重要、更有效的，就是压他的人中。所以我爸爸对，他就挤，所以原来这个病人根本没有撞到头，就肿起来了。他那肿起来就是被他挤出来了。我说，那你在压他人中的时候，他有没有发出声音？有。他有没有呼吸？他说有。所以这个人没有死啊，没有死，你干嘛要 CPR？ 所以这完全就是情急之下，再加上网络的乱传来的，就后来我就跟病人说，你不需要开什么药，但是拜托你回家冰敷一下2天。其实刚刚像婷医师讲的，我都有经历过，因为我爸爸妈妈2个人都有心脏病，然后都有高血压，大概都是70几岁的时候开始发生的事。爸爸是因为是就是军人嘛，他从来不看病的，他认为他身体很好，只是就是肩颈有一点点不舒服，然后血压有一点高，然后说不用看病，就倒下来，就1分钟之内就死在我面前。那当时我就会觉得说啊，人生苦短，真的要好好的爱惜自己。后来妈妈到了70几岁的时候呢，常常呢叫她动作快点，她就上气不接下气的。后来妈妈也是肉胖胖，就后来我就带她去检查，就一检查说她心脏有2颗，就是心脏的血管有堵塞，要装支架。那我想说台湾医学那么发达，就装支架。那装了支架以后要吃那个凝血药，那医生也没有跟我们讲说要小心不要摔倒，因为妈妈又有高血压，她有时候晚上起来她没有叫阿姨，她就自己走，嘣咚一下一摔，整个脸都是黑的，然后整个脑溢血。送到医院去，就整个全部像出车祸一样，根本没有办法救。这个就是中风嘛，是不是？对，就没有，他是摔的，然后整个，然后到最后眼睛都不能张，一直流口水，送去医院的时候，就还给他泼脑，反正就是吃这些药哈，会多少会有一些影响，因为年纪大，有很多的副作用。那我就觉得说，像我现在也到了50岁了，就也是肉，然后3高。我想我爸爸妈妈都有心脏病，我肯定会有。然后像我现在有的时候也会喘，有的时候像更年期，我也不知道是心绞痛到底是更年期还是说我心脏，我也是去做检查，绑得跟木乃伊一样，一直跑。他说还 OK。那可是我觉得未雨绸缪，像我先生呢，因为他长期都在空中飞，全世界这样各国，然后就是工作压力又大。然后再加上他也是吃外食，所以我们2个都是属于那种正要迈入从中年要迈入老年的状况，所以我觉得要爱自己。那时候我就知道说吃鱼油嘛，可以清血管。那我就选了一家。我觉得趁现在50岁赶快保养，60几岁、70几岁，我最起码不会像我爸妈这样。那我就选了这一家就是我们台湾最知名的基金大厂，因为他呢有次就是出了一个深海鱼油。为什么我会选他们家的鱼油？是他们家的那个。鱼不是像一般我们有时候怕说太大的鱼会有重金属啊什么，它是秘鲁里面就是一个很没有污染的海域，然后养的小鱼，然后所提炼出来的，就是非常的新鲜。然后它再加上那个虾红素，我吃了它以后，以前我都会就是精神很不好，然后脖子紧紧的，我就觉得我吃了它以后呢，我精神就还不错，就是改善很多。然后它呢就这样一小颗，您可以拿起来看，对。然后有些人会说那鱼油会不会就是臭的有一股味道？它其实不会，你把它剪开来吃哈，它是有点像鲑鱼新鲜的鲑鱼的味道，就是很好吞咽啊。对，那它里面还有一个就是维生素 E， 维生素 E 最主要是鱼油，它会帮助鱼油不会氧化，不然如果鱼油氧化了摆在那边，我们吃也是白吃了。然后它还里面有丰富的 DHA 跟 EPA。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好。心血管疾病一直是国人的10大死因。那现代人因为工作压力大、饮食西化、缺乏运动等等的问题呢，所以血管呢确实是需要平常就来保养。那像刚才佩仪有提到这个鱼油的部分呢，那因为鱼油里面含有这个 Omega-3的这个不饱和脂肪酸，DHA、EPA 等。那这些的话可以帮助我们降低血中的3酸甘油酯，维护血管的畅通，对，有很大的帮助。
那卫福部有建议呢，成人一天的摄取量呢大概是1000毫克，好，所以呢，在选取这个营养保健品的时候呢，可以去查看一下它鱼油的含量。那么另外提到的枣红素的话呢，这是一个很强大的、有很强大的抗氧化力，它有超级维生素之称。对，那么对于缓解眼睛的疲劳呢，也很有帮助。那么另外这个虾红素呢，因为它是从红枣中所提炼的，所以如果对于海鲜过敏的话呢，也不需要担心。那么维生素 E 呢，也是大家所熟知的抗氧化剂，它可以防止鱼油被氧化，那维持这个产品的品质。好，那现代人大家都担心重金属污染的问题，那么一些大型的鱼类，像是尾鱼啦、鲑鱼等等啊，它的重金属甲基汞的含量呢可能会比较高。那所以如果是用深海的小型鱼来提炼的话呢，安全性比较高。好，那最近的话，日夜温差比较大，所以家中如果有老年人的话呢，有心血管疾病的患者呢，也可以提早的补充保养，提早的小心预防。对哦，最近这个季节的变化又到年底，对，哇，老人家特别要注意。像也有很多朋友问我这个在哪里买，其实这个就打电话或者上网去打，就是订购都可以。然后他很贴心的，他还可以就是说，因为我们有时候吃一罐。我们有时候就忘了去买，他电话里面他就会定期帮你配送，就贴心的让你一直长期的保养。哇，这种服务是最重要的。对。这个今天看介绍之后，这么多网络的东西，当你看到网络上的谣言，第一时间不要乱听信，要请多加查证，咨询专业的医师意见，就能攻破谣言的真面目啊，以免危害到健康。谢谢大家。脑血管阻塞或是破裂、出血导致的状况就叫中风。要怎么辨识中风呢？这边有一个4字口诀：临危不乱。临时手脚软，中风所导致的无力是左右对半切，也就是在同一侧的手脚会发生无力的状况。有一些人脚的大拇指甚至会自发性的翘起来，做出像比赞的动作。微笑困难，让病人大声的说一，把牙齿露出来，或会出现脸部不对称的状况。不，说话不轮转，让病人说话会发现他有口齿不清，甚至无法做有效的沟通与表达。乱，遇到这些状况不要乱，赶快带病人就医。临危不乱，记起来了吗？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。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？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